Hello， 大家好，我是纽约马来威 ，I'm Jack。车子引擎灯亮的时候，应该用什么仪器去检查出毛病？今天我带大家来看一看。今次要看的车是2010年的 Toyota Corolla。黄灯呢亮出来的时候呢，车子还是能够开的，没有什么危险性。现在我带大家看看检查一下，为什么这个引擎灯还有这两个灯会亮出来，是什么毛病？首先呢，你们必须要有一个这种 reader 这种是电脑测试的那个 reader 读码的。然后呢，你们要把这个盖子打开，然后你们看到没有？到时候呢，就把这个 reader 呢，就插进去。OK， 插进去。然后你就把那个车子熄火了哈，你把钥匙插上去以后呢，打开两格，不要发动车子，让它灯亮之后呢，它这个荧幕呢就显示出来，你就要按这个 OK， 然后它就开始了，显示出来了看到没有？这个 DTC in this ECU 有5个，红字的有5个，然后就按 OK， 然后 Record OK， 有6个那个毛病什么 Random Multiple Cylinder Misfire 来 detect， 然后按这个上面一下然后出来了然后这第2个还有 Cylinder 2 Misfire Cylinder 1 Misfire。那我已经打开引擎了然后告诉你那个 Cylinder Coil 在哪个位置。首先你要先把这个盖子打开，拿出来我告诉你一下这个就是 coil 了，这个是1、2、3、4，这部车有4个 cylinder coil， 现在呢它只有1跟2的坏掉，所以我现在准备要换这2个。一般出现这个毛病的时候呢，车子会抖你发动车子的时候呢，它就开始有点不太顺。之后前2天呢，我已经换过里面的那个火星塞了，换了4颗，我以为是火星塞的毛病，还是这个问题出现了，所以没办法。现在呢，我必须要换这2个cylinder coil了。换这个cylinder coil呢，那个工具很简单，你只需要一个扳手，10号的扳手然后呢，就把这颗螺丝弄松，你看搬开了弄松。之后呢，你再把这个接头电路接头拆开有个夹子你稍微勾它一下，的话，然后它就会拔出来。OK， 这个接头松开了，然后这个螺丝呢我也松开了，然后你就晃一下之后呢，你就把它拔出来。你看这一根东西就是那个 cylinder coil 了，就是它作怪。火星塞就在里面，火星塞换过新的了，我已经刚刚在那个汽车零件那个商店里面买了2个 coin 它的英文名字叫做 Direct Ignition Coin， 这个是新的
很简单啊，这个是新的哈，你看 Made in Japan 的这个啊，然后我现在呢就把它套进去就好了。套进去呢，然后就这样子，之后呢就把电路呢接上，套起来，然后呢就是那个螺丝就把它锁紧，那就大功告成了。OK 了，然后呢就把这个电路把它接上。啊，你看，听到没有？一个 click 一声，这样子就已经接上了。第一个 coin 我已经搞定了，现在我就搞第二个 coin 了啊！现在就是这个是第二个 coin， 拔开接头，螺丝松开，然后呢再把它摇一摇、晃一晃，之后呢再把它慢慢的提出来。啊，这个是第二个 coin， 然后我新的 coin 呢已经准备好了。现在呢，我就准备啊，这个是新的 coin 啊，全新的，那就套上去，把螺丝上，停 ，OK， 听到声音了吧 ？OK， 这根锁上，这个锁上 ，double check， 压一下，转一下，转紧一点。OK， 我带你们去看一下怎么把它 reset 发动起来了。但是呢，这3个黄灯还在闪闪，对不对 ？OK， 现在我就告诉你们怎么把它 reset。这个 reader 套回去 ，OK， 然后呢，再把钥匙1、2转起来。然后看这个 reader 啊 ，OK， 我来看啊，还是有这个红字出来，对不对哦？再按，那我看看 ，OK， 好，我就把它去掉，我现在把它去掉。看到没有 ？Clear reset emission。Are you sure？ 我说 OK， 把它去掉。Piston ignition on with the engine off。OK， 我已经转开了。我 press key to continue。OK， 看到没有？已经去掉 ，has been clear。has been clear， 已经搞定了。OK， 把它拔掉，看看它灯还亮不亮。OK， 灯已经熄掉了，看到没有？好了，现在已经 back to the normal 了，已经恢复到正常了。OK， 那现在就把这个盖子套回去。好，就这样子了。好，谢谢大家的观看啊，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再见。